请问师傅，就是您上次说那个我们念往生咒之后要加一个解结咒，那么最近有同修在说这个往生咒跟解结咒的比例是1:5，就是说如果我们念49遍的往生咒，那就要念200多遍的解结咒，请问师傅是否有这样的开示呢？是的，但是呢这是比较严格的来讲，一般的话呢你念1遍1遍也可以，但是严格的讲念一遍那个往生咒的话，你要念5遍解结咒，听得懂吗？我举个简单例子，你被人家踩了一脚，人家会带着一肚子的气回家，甚至回到家气还没消了，还会跟老婆讲，还在家里骂。但是呢，当时你在汽车上被人家踩过脚之后，可能1分钟之后你的脚就不痛了。那么往生咒就是说我把你啊这个脚医好了。啊，你因为这个鱼被我杀了，但是鱼杀了之后它有一种怨气，你听得懂吗？啊，听得懂。那么就是说如果我们每天持续的念往生咒，这个解结咒念得多也没有关系的是吧？就是每天没有关系，实际上解结咒越念多越好，你吵架都不会吵架，你家里你不停的念好了。所以很多人真正有很聪明的人，觉得自己外环境很差，整动不动就要跟人家吵架的人，他只要嘴巴不讲话，他就念解结咒，你听得懂吗？哦，听得懂。那么师傅，您之前就是开示过，就是我们如果说针对性的跟某一个人有冤结，这样子念解结咒，不要超过49遍，然后过一个月再换到27遍，这个还是单独的念吗？还是包括在前面说的这个里面？不包括在前面说的里边，一个是你在正常的情况下你可以这么念，但是呢一个是你有的放肆，也就是说你对针对某一个事情，因为你杀了条鱼了，所以我要念11遍我的往生咒，然后我就要念55遍那个解结咒，你听得懂吗？解结咒啊，听得懂啊。好的，那么这个55遍的解结咒也不需要祈求，就是直接说化解我的恶缘吗？对了，实际上这些恶缘就是在你浮在你身上表面上的，那就是人经常有一种感觉就想发脾气，这个就是在就想发脾气的就想当中，听得懂吗？啊，听得懂。好的好的。谢谢师傅开始。